哎，就像这样子，有没有像那种玩具套件？你看这里哦，3支螺杆，好，所以我们悬臂就可以拉出来，然后我们就在这边按，或者是这样子按，然后不要用的时候就把它推到后面，然后就让它加工。嗨，欢迎收看周末黑手党。看到我身后这台，之前我有拍过开箱，本来是要接续着拍后面改成 CNC 的，但是我被钓鱼执法了，然后等认证完成之后，我才把它放回去。然后这个认证也蛮神奇的啦，就是如果你是加工金属的，它就必须要去做这个认证。如果在卖这一台啊，就标榜说这个是非金属的加工机的话，好像就不需要认证了，这是多么奇怪的事情！明明就是一台机器，我只是定义说它可不可以加工金属。加工这件事情是买的人来用的啊，怎么会是由卖的定义呢？啊，在这个铣床，我们上次已经测试过它的性能，然后它的一些精度了。在下一步，其实留言板也很多都在留言说，这改成 CNC 我才有兴趣。然后其实本来就要改 CNC 了，只是流程被人家干扰了。好，再来我们就是会来改这一台 CNC 啊，因为我会介绍这一台，是因为它的滚珠已经是有标准套件了，你只要买的时候选购就直接装上去就好了，不用像我们这样子自己在那边加工那个有的没有的，然后再去买螺杆，然后再做成 CNC。这套件蛮重的，原本这套件啊，其实是有一个箱子的，然后因为我们的行程都被干扰了嘛，我就放着，然后白蚁就先帮我开箱了，还好这个里面是有塑胶板围着，所以它里面基本上是东西都是好的，但是你看都是这样，还是有袋子装着的，哎，就像这样子，有没有像那种玩具套件？你看这里哦，3支螺杆，然后一些马达固定座啊，然后连轴器这一些东西，看我们改装的话就可以知道，大概就是那一些东西啦。螺杆、轴承座，然后连轴器、马达座，然后这种套件有一个好处就是你买回来如果装不上去，就直接找原厂说这什么烂东西啊，怎么装不起来？然后这里有附一张那个简易的零件的那一种爆炸图。好，那我们一样一样把它拿出来介绍一下。然后拆开第一个，这是 X 轴，啊，像这个都保护得很好，而且这个是双螺母的。好，所以它这个螺杆的直径是16，然后 pitch 是5 nm。好，在这个第2场的，这应该是立轴的。那立轴螺杆就是会这样，我们马达是在上方，所以我们这个螺母我们就是要倒吊，预防说螺丝如果都松掉的时候，它还会被吊着。那如果你是这个方向的话，如果螺丝掉了，你的滑台就会掉下去。所以这个设计是要这样倒吊着安座，避免螺丝断掉的时候不会滑下来。好，这支比较短的就是我们的 Y 轴，然后这3支都是一样的规格，都是16，然后 pitch 5的滚珠导螺杆，然后都是双螺母的。好，再来继续看它还有哪一些配件。哦，这个看起来很大，这个应该是立轴的马达座，而且它这个整个是用铸件的哦，所以它这个就没有轴承座，它是跟我们之前的做法一样，就是放正反的轴承，一样是7系列的。然后这里是立轴。好，再来这2个应该就是我们 X 轴的轴承座，因为2个是相对的。好，这2块是那个 Y 轴的马达座再加轴承座，啊，它这个最后是会这样子合起来的。好，所以这是 Y 轴的，然后再来这里会有3颗，这个分别就是 XYD 的螺帽座，然后还有再来附一包螺丝包，所以也不用担心说螺丝还要自己准备。好，然后还有附这个7系列的轴承，然后还有这3颗精密螺帽，就是把我们跟轴承座固定起来的，然后还有附3颗连轴器，大的就是立轴在用的。然后这边它设计 XY 是使用57的步进马达，然后立轴是使用86框的。这时候轴心就要注意一下，就是你看你买的马达的轴心跟连轴器有没有匹配。如果没有匹配的话，就是先对方说你那个马达轴心是多少，这样才不会说你又连轴器错了还要再买。好，然后再一些盖马达的钣金，让你马达这样子保护起来，铁屑这样还是缺效喷下去保护一下。因为它这个每个都不一样，装的时候再看看它是装哪里的。然后因为我们这一次选的就是闭环的步进马达，我不知道它这个空间塞下去会不会有问题。好，不管，反正我们就开始来组装了。再来，我们想要试验一件事情，就是如果一个人的话，有没有办法自行把这3个轴换上去？然后，所以我们先来研究看看有没有什么自己一个人可以安装的方法。我们要来开始安装了。我们先把立轴先降下来，还要降立轴，我们先把我们的 Y 轴先推进来，然后这里垫个木头，下来主轴不会去伤到。好，我刚刚看了一下，一个人换应该是有可能。好，我们看到它这里这一颗螺丝往这里面，它就是有一个螺母座，所以我们换的时候就是先降下来，然后这个拆掉，整只抽出来。
或者是转出来，然后再把我们的螺杆连那个螺母座一起进去，然后再把它锁起来就可以了。好，再这是先垫一个东西在这里。好，所以我们在这里先垫2块木头，然后等一下我们那拆下来，它下来就刚好会压到。好，那我们下面拆掉之后，我们就是把螺杆整个可以抽出来，因为我也没拆过，所以应该啦，应该是可以的。好，所以这需要用一个19的扳手，通常家里应该是不会放这个东西的。然后还需要一支锤子啊，因为需要把它敲出来啊，因为这个放的有一点紧。然后它这个啊是由下往上拉的，这里有一个轴承座，啊，因为我们这是3齿轮的结构，所以这里等一下会拆开，然后这螺母要弄开，我们这3齿轮才能整个把它抽出来。所以我们要先把这个打开，这一样也是19的，所以至少不用再多准备一支。好，这个松掉之后，我们这一个啊3齿轮这个指腹拆掉，然后我们把这个行轴拉出来。好，要准备的工具又多一个了，就是一个踢杆。直接掉下去了。很好，我们的螺杆掉进去了，这手伸进去应该是拿得出来。好了，恭喜我们终于把立轴的螺杆拿出来，这边都没有去动到。哦，这个好油哦。然后这边就好处理，我们就先来桌上组我们的立轴了。好，让我们把立轴零件挑出来，这个就是我们的立轴的螺杆。好，然后再把我们的这个装进去，跟刚刚一样。好，它这个有一个油嘴，所以我们还是要把它先装回去。好啊，因为它这个在安装上这个地方会跟安座锁在一起，所以我们这个油嘴，我们的位置就是要凸到前方的地方我们看得到的位置，这样子才有办法注油。好，这样子我们的立轴就完成了，就是放进去安座，就是锁在这个位置，然后等下再把它放进去，因为这安装就会比刚刚简单一点了，所以可能要连立轴的座一起弄起来。好，然后看到这轴承，如果看我们以前影片就有讲过，我们在7系列它那个有大边跟小边，然后这一次就是把2个小边的面对面，然后我们就是让小面跟小面对在一起。那我们这边好了，我们就可以直接到立轴上安装了。这边就比较简单，我就是把螺母转到高度到就好了，就可以把它锁起来了。对不对？所以要有电控箱先好不然你怎么上升？好，因为这个立轴有一点重啊，如果我要后续要处理，我先把马达装上去。我这马达是有带刹车的，然后我们等一下就先锁紧，然后这里先转几圈，让它提高一点。好，这样我们先稍微转高一点点，然后这边有离开就好，然后我们就把马达锁起来，这样避免我们立轴会掉下来。好了，这样我们的立轴就完成了。好了，我们原本这边是有一个自动进刀的因为我们要改 CNC 的，这些东西就是用不到了，所以我们可以先拆下来。好了，然后我们先把那个自动进刀拆掉了。再来，我觉得应该是要先把 Y 轴处理好。再来，我们就是把 X 轴平台整个拖出去。这地方可能就真的要多一个人啦。好，我们这样拆开之后，就可以看到，我们可以这里就可以先把 X 轴的螺杆先拆下来了。而且它这个润滑钩是做的非常好的，是真的要洗下去的，因为我们之前那一台好很多了。然后这边就是先把这个拆掉，然后我们等一下螺杆就是从那边拿出来。真的比我们那个好改很多哇，本来想说不要把螺母转出来，因为转这个真的很累啊。
在装 Y 轴的螺杆之前，我们要先验证一件事情，就是我能不能从这边把螺杆放进去。这是我们的滚珠导螺杆，那我们从这边看能不能插到前面去。可以耶，可以耶，这样可以。好，太好了哦！我以为像刚刚一样，然后把螺母转出来。好，那我们就先来把我们的 Y 轴装起来了。好，再来就是我们把这只螺杆装起来啊，一样这里有一个螺母座，啊，一样靠上去就可以了。所以这边一样，我们也是把注油孔先弄进去。好，然后这边一样也是小面的轴承，然后把它放在这个轴承座上面。好，这样子轴承弄起来，然后我们就把这只螺杆先装进去了。对，然后我们这样进去，我们就可以把前面的轴承座装起来了。就是这样我们的 Y 轴也好了，既然我们都装到这边了，我们就顺便把马达也装上去了，把这边装一样连轴器。他们螺丝真的都附到全牙让你锁到，不是照理论值就好了。它这 Y 轴帅啊，比我们还帅。我们是用2片，刚好好了，这样 Y 轴也顺利的完成了。其实也没有遇到什么特别的问题啊。好，这样我们就来处理 X 轴了。那我们就先来把它组装起来。好，让螺杆这边就好了。再我们再做轴承座。对了，好。那这边好，然后这个设计的方法跟我们常用的方法不一样，因为我们是马达会接在这边，但是它是把它分开的，让马达做另外一边的轴承座。好了，这样我们 XYD 的马达都装上去了，然后这个很好心都有附盖子，所以我们也顺便把盖子锁上去。好，我们这样弄起来，因为它这一块是喷漆的，所以你要准备螺丝弓，稍微把那个漆用掉，不然螺丝不好锁。好，那我们再把它锁上去了。有点长，然后踢。把那个转，好吧。然后讲起来也是一样的，就对。然后也很贴心的，附一个盖子可以让你盖起来。啊，你看这里有多了一个这个啊，这个应该是要给我们去装那个的，可是他居然没有给我这个。是这还是这？那个。好，可以看到我们刚刚已经把螺杆都换成滚珠了。其实这样弄起来，一个人其实就可以完成了。然后再来是我组装上啊，我最后剩的这4根螺丝啊，其实也是我们耍蠢啊。其实它螺丝附的是刚刚好的，然后它说明书其实都有写，这个是用多长，这个是用多长的，所以你在拿的时候，不要看到 M5 就直接把它拿起来，其实它长度有不一样的长度，有16、有20、有25的。我这样重弄起来，其实它螺丝是对的，而且都没有少。只是如果要自己换的话，还是得准备一些东西啦，就是要有一组6角扳手啊。我是拆起来之后就觉得用梯形的会比较好，因为有一些它锁的有一个扭力，从这边不好转，然后需要一支19的开口扳手。或者是套筒都可以，然后还有，因为它那个是用喷漆的，所以你一定要用螺丝弓稍微把牙寻过，不然它那个上面是有一点漆，你再转会不好转。
然后整个这样装起来，我觉得还是有一些地方可以再加强一点啦。不过那个就是都要加钱啦，因为它原本这个牙条啊是靠这个黄油去做润滑的，所以你这边是不用去刻意注油啊。但是我们换滚珠之后，我们就变成要有润滑油，只有力轴还可以用注油枪去注 ，X 轴跟 Y 轴其实它基本上都已经盖在里面，是看不到的。所以应该是还可以再多一个套件，就是软管也好，就是从原本的油路，然后再延伸到这个螺杆上，我拉下去的时候就可以顺便润滑，这样子螺杆的寿命会长一些。然后再组装起来是一个人非常好组装，就是拉平台或安坐的时候，就是小心不要整个把它抽出来就好了，啊，不然其实它都是撑得住。好，所以我这边装完之后，我们上次不是做了一个操作箱了，这一次就是要直接把它应用在这上面，然后我们就再接着往下去吧。本来想说是直接放在旁边，可是它这样子感觉没什么空间可以放，所以我这一次打算把它做成悬臂的方式，就是从后面这里杆子这里延伸出一个悬臂出来，然后我的箱子吊在这边。可是因为它吊在这边啊，我之前设计线都是从后面去配的，啊，我这样子就不好处理了。先改造我们的箱子一下。好，啊，我们之前电控箱我端子都放在这边，从这边可以锁。然后因为我们要倒吊嘛，所以我就稍微改良一下，我就把这些孔割钣金全部把它塞起来，只留下电源跟那个手轮的孔。然后这边做了一个改造，就是这边，因为我们线是倒吊下来嘛，所以我线一定要从这里进来，所以我这个盖子就要变成可以这样子。啊，这个盖子一样，我就是用那个雷射把它切下来，虽然说切的不好看，下次再改进。所以我就把这一堆本来要接线的地方，我都把它移到这边来了。移到这边来，我这个就可以，我进来的线就直接接在这个端子上，然后从外部这样盖起来，看起来也是没什么不一样，就是线都已经接在这边了，这样子我觉得比较好看一点。好，所以箱子我们改好了，然后这边我有2个悬臂，我可以吊东西。我买了2颗这个，所以我打算这一个就是锁这样子，配人的线就可以从这里上来，然后从这里穿过来，然后穿过来之后就会到这边嘛。然后这边我们这一颗要吊挂的悬臂，我们这里一定要有一个支撑面，然后就让它刚好对齐这里，然后我的线刚好就下来，就可以对准到这边，你就可以配里面的线。所以它踩起来就会像这样子，这里是装在这里，然后这个吊在我的墙壁上，这样子装起来就这样子，所以它就会变成悬这样子，然后这锁在墙壁上，然后这个就可以这样子移动，然后这里也可以旋转。好，所以我们就先来处理这一块，这块要锯一块蛮大块的铝合金，然后这里做锁孔，然后中间挖洞，可以把那一个盘子固定起来。好，那我们就先来处理了。这样我们就加工好了，所以我这一块就是这样子，把它锁在这里。还是因为现在我们弄杆子会很重，然后我们先去后面钻孔，钻这4个孔，然后让我可以锁在我的立柱上，然后这只悬臂再吊出来。好，我们刚刚已经钻好这4个洞了，有够难钻的，这太不好出力啊，因为又手要吊这样子，太累了。然后我们就把先这个锁上去了。好，然后这悬臂就可以从这边出去了，然后你就可以把这一只先插进来了，然后可以先锁起来，等一下才不会突然松掉。好，你看这里这样子就好了。然后再来我们就先把那一块板子锁在我们的控箱上，然后再来吊上去。好，所以我们悬臂就可以拉出来，然后我们就在这边按，或者是这样子按，然后不要用的时候就把它推到后面，然后就让它加工。然后装成这样之后，我还是感觉少了一点东西。以前我们那一台啊，我被光学尺救了好多次，就是因为我通常这边跑完啊，我会先归零我的0点，所以光学尺那边会是0点。但是有时候控制器这边我会忘记归，所以有时候按下去看到数字好像2个不一致的时候，我就会赶快按急停。因为通常那个0点一定是在错的位置，然后它就会可能会撞击。然后因为光学尺常常救了我，所以我觉得还是装个光学尺比较好一点。好，这次我就搞了3只光学尺，全新的。然后这边最长的就是我们的 X 轴，然后短的是我们的 Y 轴，然后力轴中的。然后要装这光学尺啊，因为这是我现成的。
然后我问原厂啊，他是说有那个改装的套件，就是锁上去就可以，只是他用的厂牌跟我们不太一样。但是我想应该是不会差太多啦，所以我就拿了一组套件，然后我们就先拆开看看我要改善哪些地方了。好，它套件有这一些东西。好，然后它这个改装套件一样，不免俗跟我们的螺杆一样，有一个说明书，然后上面会写那个零件装在哪里。然后因为它机身上孔都已经先钻好了，所以我们这些套件只要照着它这些螺丝锁上去就好。唯一我们要考虑的就是我们的齿跟它的齿有哪里不一样而已。那我们就一轴一轴来了。好，那我这边弄起来的时候啊，这边对上去，我发现它一个厂牌跟我目前的光学齿装起来的位置啊，差了10mm，所以我不想要再多钻一个洞嘛，所以我就是这里是保留原本的洞，然后这一块钣金啊，它本来是在正中心的。它的这个孔都是在它的中心线上，因为我为了弥补这10mm的差距，我就是把这个牙往下5mm，这两个孔往上5mm，这样我们这个相差就有10mm了。好，这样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齿锁上去了。然后正常是要稍微跑一下，跑再让它在30条以内。那我们先用水平尺先大概抓一下锁的位置。然后它再来是会有一块配件是从这边延伸到这里，然后再把它锁上去。好，所以它这里会有一块延伸，就是去读取这个安座移动的位置。好，再来这一块锁好了之后，我们就是要来固定它。然后我先看一下它这两个孔啊，跟我的毒头大小不太一样。我们这个比较大，然后它这原本可能锁比较小的，所以我们如果这样子用的话，这里还有一个很大的空间，应该是调不到。所以我打算我先把这两个孔把它挪到这边，然后让它锁过来一点，再做一块板子把它锁在这里。好，所以我们先来处理这个东西，然后跟一块这个板子。好。所以我们就这里多钻了2个洞，然后它就可以锁在这边。然后这2个洞就是跟我这个一样间距的，借它原本的孔，然后我再把它延伸过来，把它延伸起来就变这样子。好，那我们再把它锁起来。所以我这一块跟这里先把它锁起来，然后我们这里再这样子稍微对上去，然后再去对我们的孔。然后光学齿这个。像它这一个红色这个啊，在我们装好之前呢，我们都先不要拆，因为它就是一个它的基准，它不要浮动太多，其实它不会影响它读纸。这样子我们立轴就完成了，它的套件我就只做了这一块，我们就可以直接沿用了。好，那我们再来换下一个地方。好，因为它这边原本就有孔了，我们一样先量一下中心距。量起来不出我所料啊，还是差10mm。那这一边就没辙了，也没什么可以去改的地方。那我就这里直接先钻一个洞了。然后移到它的配件，它是这一块。一样看到这2个孔，那肯定一定是要跟我的不一样了。所以我的孔距还是比较深。然后这个我们先对看看看我能不能装。然后我这边看了一下，它锁是这样锁起来的。这里有3个孔，然后会对应这3个孔。我的齿比较大一点，所以你看它这里装上去整个卡住了，所以我等于这个套件我是不能用的。那我们就只好再用钣金大法再做一块。好，那就是这个是原本的，然后这是我用钣金再粘了一块。不太一样的地方就是我这边就比较矮了，因为我那个齿比较大，所以我这个位置就要稍微低一点点。然后这边是这样。所以我们先把我们的毒头先固定上去，然后再来锁这3根螺丝。这样我们就把它锁起来了。我们的齿跟毒头，我们都把它固定起来了。所以它这个在移动的时候，就可以正常的移动了。好，这一轴好了，再我们就是来剩 Y 轴而已。来就是要处理我们的 Y 轴。你看，我们还没拆之前，我都已经拆到，绝对又差了10mm，所以我这边又给它往内10mm再锁了一个孔，然后没办法，只能钻了。
好，所以它这边它的固定方法是这里锁起来，然后因为我这个这个独头是跟它差不多宽的，它像它这一个座是这里有稍微凸出来，所以我怕会撞到，所以我这里会再稍微垫个螺母把它垫出来一点。那我们再来看一下，等一下怎么做。好，所以我这里稍微垫一下，这样子我这个独头就不会去撞到了。然后一样，这东西我们还是要稍微抓一下水平。一样，这个是要固定这个独头的，但是它还是位置不一样，所以我们只好跟刚刚一样，再做同样的钣金，再做一块，然后我们这里再做一块，延伸一下。好，所以我们把它延伸出来，所以它是跟刚刚一样，这个是锁在这边，然后这一块就是从这里再衔接过来。好了，然后我们的 Y 轴的光学尺也架好了，它就是靠 X 轴这一块钣金延伸过来，再来勾我们的尺。这样子，我这个安座在动的时候，它就会跟着一起动了。好，那我们刚刚这样弄起来，除了因为我们这个规格不太一样，所以我做了2个钣金，一个是那个延伸块，因为他们在用的竹头好像比较小一点。然后这个很讨厌，全部都插10mm，这也太夸张了吧？这是讲好的，还是完全就是不想要跟人家一样？不然真的我们安装上去其实没有花很多时间，而且看起来这个也是蛮坚固的。在这个线呢，我们要开始看线怎么走。那像这个，因为它这一个安座是 X 跟 Y 一起动，所以它这个我们的线可以把它抓在一起，所以我打算这里钻2个洞，把这个光学尺固定在这里，让它在跑的时候这边不会晃来晃去。好，所以在接下来这个我们就会这样子把它弄起来，把它先固定这样子。不过我们先来做其他事情。好，这样子 X、Y、Z 的光学尺我们都把它搞上去了。再来会有什么？我们需要一个显示器，它原本是让你接显示器的延伸杆，可以让子这样旋转。如果我这样装在这里，然后再延伸出来，它们2个感觉就是会相撞的感觉。所以我这一次打算做一个板件，做在这里，然后让我的萤幕是这样子，然后稍微斜面朝下这样子。好，这一次一样也是用钣金的方式做一个这个架子，然后这架子这个斜面就刚好斜在这里，然后我们就可以先把它固定在这上面。这样子我旋转，它就会跟着旋转。好，那我们把这个先锁起来。那我们就把我们的显示器放上去。啊，因为我们光学尺也好了，然后我们控制箱我们其实之前也都测试过，马达都可以转了。那我们现在就正式的把这一些线，然后我们就把它接到我们的控箱去。所以等一下牵线的时候会留一条接点感测器，然后所以我们就开始做。这边在做，我这边就机身上就要先钻几个洞。我这边是 X 轴因为我们的控制箱在这边，所以我们等一下线就是先进来这里。不过因为如果线这样子不好看，所以我这边会用那个浪管，然后接过来这边，所以我就是这边浪管过来这里，所以它在动的时候，铁屑喷只会喷在浪管上，不会弄到我们的电线。然后这边钻了一个小洞，是我打算后面有用对刀器的时候，这个洞就可以拿来用。我就顺便把它钻起来了。好，所以 X 轴就是从这里牵过来，然后再来我们来看我们的 Y 轴。因为这个就比较简单嘛，因为这个轴是不会动的。所以我们线就是从这里钻一个洞，然后直接把它穿过去就好。比较功夫一点，会把它剪掉用粘的，可是我们还是用插的，留着以后要好更换。所以我大概会这样把它绑起来，然后线再做个浪管让它穿进来。好，这就是我们的 Y 轴的构想。好，然后力轴也简单嘛，因为它跟 Y 轴一样都是不动的，所以我们就是这里下来，然后这里可能到时候弄个线槽还是什么的，我线就是穿进来，然后再从这个洞进去，然后就可以直接进到我的控箱了。所以这力轴比较简单。好，那我们就来开始制作我们的缆线了，浪管的接头。好，这样我们就这2轴搞起来，我们下面再搞个盖子给它，这样子应该有相对的防护的作用啦。这样我们就剩2个轴，一个剩主轴，还有一个是力轴。好，那我们先来搞主轴的讯号好了。但是因为它这一种控制板这里控制速度的类比讯号是0到5伏。如果你自己很小心在用的话，不要设定超过5伏。
那当然是没问题啦。可是有时候你去拿别人的程式，人家那个转速跟你的没有匹配，他可能就直接送10伏给他，可能会让这个板子故障。所以他们有出一个配件是这个电路板，就是一样，我们的0到10伏是接来这边，还有我们的正转的讯号接来这边，然后它再用这个线驱动它，这里就会进行转换了。所以你送10伏给他没关系，他会帮你转成5伏。所以就不用怕担心说我们不小心把板子用坏。所以我们要把这一块固定进去，所以我们先拆开看看怎么处理的。它这个电路板这边，它的控制讯号就是这一块，好，我们就把线拔掉，然后我们就不由这边控制了，就由我们控制器控制。这个转接板就有给电线，就是从这边插过来就可以用了。我们等一下就做一块钣金，然后让它固定起来，大概这个位置吧，这样子我也比较好配线。我的缆线拉过，我就可以这边配起来。好，那我们钣金做起来就这个样子。不过这电路板这样直接锁，感觉会去碰到这个地方，所以我们这4个地方我们就放个绝缘的角。好，这里是这样子，然后我们再把这一块锁上去。好，这里锁起来就会这样子，这样我们这中间就有一个绝缘的功能了。好，这样我们电路板就固定上去了。这里有个洞，我们等一下要穿我们的缆线上来。好，我们已经把 X 轴、Y 轴、力轴、主轴的讯号全部都接过来了，就这么一大把。我们大可以直接这样塞进去，不过我觉得这样子绑起来太丑了。然后就这里做一个类似线槽的东西，然后里面做一些梳状板，然后让我可以先把它固定起来。好，我们就做了这个线槽。然后看到这里我就有梳状板，我这里做上下2层，然后这里大概绑到8、9条线了，然后就这样2块梳状板就绑起来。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去隔一些讯号，到时候在查修的时候可能也比较方便。好，所以我们这一块就先把它锁上去了。好了，我们刚才已经把这个都设定好了，然后我们就来原点复归。我们就是按这一颗，然后就一样先力轴先上去，然后回 X 再回 Y。好，我们来看一下改成 CNC 之后行程有没有缩水。现在3轴我们都把它归零。然后我们先是 X 轴，X 轴的行程有441 nm。好，我们再把它转回中间。好，再我们换 Y 轴。好，这样 Y 轴还有212。好，然后力轴就很简单的嘛，因为我们刀具会不一样，我们就看这个轴到它可以多远就好了。然后这边还有大概375，所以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好了，我们原点也都测试完了，然后再我们就是来执行一个正常的动作。然后我们先跑一个全行程，好，那我们来启动它。所以我就会跑一个全行程的框框，然后跑完之后再回到我的机械零点。好，所以这高度我有特别设计过，让它过来才不会撞到。好，然后执行我们的完成之后，就回到我们的机械零点。以上就是我们这次把它整台把它做个大改造。我们这次改的就是螺杆嘛，然后它有套件，所以我们直接装上去就好。光学尺也是有套件，只是说因为我的厂牌不太一样，所以我有在做一些修正，所以才顺利装上去。然后再来就是最重要的我们的电控箱，就我们之前做过了如果想知道那回路是怎样，其实我们之前影片都有介绍过，可以再去看一下。这一次我们就不特别讲这个地方了。然后这次就改一个光学尺在这里，因为我说过光学尺救我很多次，所以光学尺已经是我习惯一定要装上去的。但实际上不装其实也不太会影响啦，因为你从这边的数据也是可以看到它现在的机械位置所以那影响不大。然后再来后面我就是装一个对刀器，流程就是这样，我们的弓箭要先定好我们的中心点跟高度，然后用完之后就是弓箭放好，测刀之后它就会开始自动运转，就像我们之前拍摄的 CNC 一样，先测刀跟高度，然后之后再开始做。不过应该改起来因为我为了把极限放在前面，我觉得有点丑啦，还是你们觉得有比较好的方法？然后其他我们这边都把这个壳包起来。这样改起来差不多了啦。如果觉得有什么可以再改善的，可以在下方留言，
那我们下次再看看怎么再把它做得更完整，让它更像一台真正的 CNC。好，那因为我们这影片其实已经拍了很长了嘛，时间也花很久，所以说我们就留一点伏笔吧。就是我们的影片按赞如果超过1000的话，我们就来拍那个加工参数的测试。因为这个小机器嘛，总是不可能像大台机器这样子，实际拍一个加工参数，怎样才是最适合这一台机器的。那我们影片就到这里咯，谢谢观赏。